各位亲家，你真叛逆，我军屡败，朕十分不安。自袁崇焕出关以来，乾坤大转，此次宁远大捷为七八年所仅见。身足为封疆土气，振兴家业。特擢升袁崇焕为右检部御史、辽东巡抚，其余宁远有功将士一律论功行赏。万岁圣明。另外，山海关精略高进，畏敌如虎，拥关自保，宁愿为敌见死不救，而且老迈昏庸，不求进取，着令革去原职，留部叙用。万岁，长臣一为，高进自任山海关经略以来，玩忽职守，办事不力，寸功未见，有误封疆，这种人留着无用，不如斩之以儆效尤。准奏。退班。九千岁，高进是咱们的人，有什么大惊小怪呢？不杀了高进，能保住这盘棋吗？是啊，不丢车马，怎能保住将帅？可高进对咱们是一片忠心呢，不会亏待他的。我已经从外库拨了10,000两银子，等厚葬之后全部留给他的眷属用。九千岁，毛帅求见。不见。九千岁，还是见一见好。那就让他进来吧。是。拜见九千岁。你小子进京干什么来了？九千岁，此次宁远大捷，九千岁劳苦功高，下官特备些山货来孝敬您老人家了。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，别跟我藏猫猫。实不相瞒，下官是有一事想有求于魏公公。说吧。我想。九千岁，辽东精锐一职不是有空缺吗？正好毛帅想。我想袁崇焕不是咱们的人，都混上了辽东巡抚，我怎么也得。你驻守皮岛寸功未见，摆在那儿人家能服吗？那袁崇焕就服您老人家吗？我已经派了两个东厂太监做他的监军，左右挟制着他，他不服，也得服。九千岁，您看，这值10,000两银子。嗯，是不少啊。孝敬您老人家，我就是倾家荡产，也愿意了。我问你，你皮岛现有多少人马？水陆兵丁100,000，战马50,000匹。呸！你时有兵丁28,000，战马3,100匹。你一年冒领多少军饷啊？哼，你那个老同乡也没有少匹份子吧？九千岁，
我你们都以为我糊涂，哼，现如今朝廷年年加税，国库每年进几千万两银子，可最后入库的时候只不过剩了几百万两，钱到哪儿去了啊？都他娘的层层扒皮，让耗子给吃了。现在外敌猖獗，边关告急，可没有军饷怎么打仗啊？啊，还不都得他娘的亡国呀？亡了国有什么好处啊？还不都得他娘的剃发当秃子去？弟兄们，此次宁远之战大获全胜，全靠袁大人指挥有方。为了恭贺袁大人升任辽东巡抚，来来来，弟兄们，我们敬袁大人一杯。此次宁远大捷，一仗皇上天威，二凭宁远军民英勇，三靠众将齐心协力，我崇焕何德何能，敢贪天之功啊？还是我先敬你们几位一杯吧。袁巡抚，你就别谦虚了。啊，既然袁大人这么说，我们大家就共饮此杯如何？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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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来来，喝吧。今晚你们大家开怀畅饮，一醉方休。崇焕不善饮酒，先告辞了。老爷，夜深了，早点歇息吧。怎么睡得着啊？宁远一仗大获全胜，老爷还受到万岁的嘉奖，按理该高兴才是啊。大获全胜不假，可多少有点侥幸啊。敌人伤亡有限，可我军损失不小啊。锦州大小临河几处城池均被破坏了。那就抓紧时间修复嘛。时间呢？后金不会给我喘息的时间的。老爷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争取时间。可后金不给时间怎么办呢？那就只有和后金议和。老爷，这万万使不得呀。宋金和谈以来，世人都把和谈视为秦桧卖国，无论是成
失败。我将永世背这个卖国的骂名。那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出此意外，别无良策。各位将军，后金汉努尔哈赤回到盛京以后不几天就死去了，我想派李喇嘛去盛京以吊唁为名，试探一下金人是否有议和的意图。你们意下如何呀？我们刚刚打了胜仗，理应乘胜追击呀。 怎么倒和金人一起合来了呢？满将军，宁远有多少兵马？不足两万。金人又有多少兵马？20万呗。以不到20000之兵力以10倍于己之敌人野战，有多少取胜的把握？是啊，虽说宁远大捷，但灭敌兵力并不多呀。说得对，皇太极等并非没有报复之心，努尔哈赤死后必然会引发金兵内廷的权力之争，一旦权力斗争平息以后，他们还会向宁远扑来。何将军，在目前我军防务如何？此次宁远之战城池破坏多处，急需修复，所以我要抓紧这段时间修复锦州大小临河诸城，把它们变成第二个宁远、第三个宁远。议和不过是缓兵之计啊。袁大人，此计虽好，可是只怕是要遭到朝廷的猜忌和奸党的非议，望大人三思。我已经深思熟虑过了，诸有虑封疆者皆不利此身，任劳则必招怨，蒙罪实可有功啊。请大家放心，如果万罪降罪下来，由我一人承担，绝不连累大家。你这是什么话？不管有什么乱子，我祖大寿都愿意和大人一道承受，要杀头我第一个去。对，我们和袁大人休戚于故。谁要是胆小怕事往后缩，我满贵第一个就。到一回就赵贵，小强，到了盛京，处处要小心。赵贵，你放心吧。贫僧受大明辽宗巡抚袁大人所差，特来吊唁老汉王先逝，并带呈书信一封。李长老不是外人，请坐下说话吧。袁大人乃活佛转世，英明绝伦，功高盖世，文功武略，天下无不叹服，仁爱之心基于八方四夷。既然如此，
那为什么要求和呢？袁大人不愿趁亲汉危难之时落井下石，更不想使万千生灵惨遭涂炭。是啊是啊，袁大人宽宏大度，不计前嫌的。这未免有些冠冕堂皇了吧？啊，其实袁崇焕心里明白，宁远一战他只是侥幸取胜，而我们却实力未伤。既然明知自己底气不足，想求和以待时机，却又要堂而皇之啊。其实只要大汉一声令下，为报杀父之仇，正备了大臣齐心协力，袁崇焕就将死无葬身之地。范大人未免夸口了吧？不管怎么样，宁远一战毕竟是你们丢盔卸甲逃之夭夭。再说大汉令下，众备了大臣同心协力，恐怕这同心协力未免言过其实了吧。放肆！大汉，依臣之见，是不是先请大明使臣到驿馆歇息，议和之事明日再谈。那好吧，我们去盛京的第三天就跟皇太极交谈了一天，过几天他们就会派使臣来的。好，长老辛苦了，此事办得很好，下官多谢了。不敢不敢。那贫僧就告辞了。谢啊。各位将军，在议和不过是缓兵之计，目的在于争取时间。我决定派人率10000兵马开赴锦州，在那里筑城造炮，屯田练兵。袁大人，锦州这活儿我包了。不，赵帅叫左辅朱梅听令。在。命你三人带兵立即开赴锦州。遵命。好了，没事了，大家都歇息去吧。范将军，你有什么事吗？我没事，我有气。有气？气从何来？宁远大捷，赵帅教有什么功劳？凭什么一样受封赏啊？宁远大捷，赵将军应援有功，理应封赏。我是总兵，他是副总兵，你凭什么派他去锦州独当一面呢？啊？他有勇有谋，派他去比较合适。啊，我就不合适吗？哼，你明明是偏心眼儿。你谋贤久弟，勇冠万夫，为人直爽，这些都是好的。可就是性情偏狭，容不得人，而且还斤斤计较。你什么？哦，我容不得人，我斤斤计较。好好好好好好，你看我不顺眼呢，我走我走，免得在这憋气。回来，马贯，你多次出言顶撞，藐视本巡抚，我一忍再忍，可你一意孤行。你既然要走，我绝不强留。好，
巡抚大人，怎么一事儿也不知一事儿？难道有什么秘密事儿瞒着我？为什么一定要告诉你？袁大人，卑职出关监军是奉旨而来，瞒着我可有欺君之罪呀。哼，袁大人请留步。听说你背地里偷偷跟金人议和，这事儿要不要跟皇上奏报一下啊？这一上来就什么都不顾了。满总兵虽说性子暴点，可他勇猛善战，你把他撵走了，谁还跟你打仗呢？你就别说了，心里已经够乱的了。老爷，什么事都硬冲硬也不行啊。该转圈的就得转圈，该应酬的就得应酬。听说英坤公公不像杨春，人还比较随和，不妨关于议和之事，我们写个奏书，先让英公公送给。送给谁？送给九千岁。什么？九千岁，议和之事，袁巡抚全是从国家社稷着想，是不得已而为之。这个人到底怎么样啊？袁崇焕文有文才，武有韬略，为人耿忠。我不是问这个，他对您老人家很恭敬，这奏书就是他让我转给你的。嗯，九千岁，这奏书不管怎么说，人家既然求到咱们门下，咱们就得给点面子。颖坤，你把袁崇焕这份奏书拿给孙承宗，让他转呈给皇上。好好，是。参见万岁，参见千岁。平身，赐座，坐下吧。觉得龙体如何？浑身无力，一阵冷一阵热的。吃了好几副药也不见好啊。万岁慢慢将军，自会好的，切莫焦躁，与龙体无补。二位贤卿不知见朕何事啊？万岁，辽东巡抚袁崇焕上书，请求与金人议和。什么？议和？
小小建州，不过是我大明的属地，哪有君王和臣子议和之理啊？再说我们刚刚打了胜仗，袁崇焕应该乘胜进军，收复失地，怎么能和后金一起合来了呢？是啊，世人皆知议和就是卖国，袁崇焕是个精明人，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呢？万岁，袁崇焕说过，法在剑不在咒，在实不在虚，我军虽然打了胜仗，但兵力并不很强，此时东进，时机尚不成熟。臣以为袁崇焕与敌人议和，是想以此为缓兵之计，争取时间。魏公公，你看呢？还是听听孙大人的吧。万岁，议和一事，前朝不少英主都做过。汉高祖刘邦曾与匈奴议和，培养国力，到汉武帝时才大举反击。唐太宗李世民曾与突厥议和，等到兵强马壮之后，才派李靖进行征讨。魏公公，你看这合适吗？这道理嘛，倒还是说得通的。那好，那就准其所奏吧。皇太极是不会眼瞅着让你把锦州重建起来的，一旦金明重新开战，锦州必将首当其冲，甚至可能四面受敌，处在孤立无援的境地。你的担子确实不轻啊。请袁大人放心，只要赵帅叫在，锦州城就丢不了。好，请袁大人保重。赵将军还有什么话要说吗？袁大人，您不该把满总兵放走。昨天我已经跟孙大人写信了，请他劝说满总兵回来。这我就放心了。袁大人请留步。好，双方父母都在，我就把这层窗户纸捅破了吧。如果你们二老双亲都同意，这门婚事我做主，年了啊就过礼，你们看中不中啊？啊，您老做主吧，您看着办吧。您做主吧。
啊，好，那好，你们就跪下给我磕个头。席了，是不是可以开席了？开吧。好，行行行，蓝将军，行行行行行。平日啊，大伙都挺忙，是的，不容易都聚在一起。大寿说满将军回来了，正好趁这个机会把大伙请来，好好的聚谈聚谈。来来来来来，行行，来喝喝。满将军，来。大人。哎，满将军，谁？将相和，你呢？我就爱喝酒。满将军，头几天我听大寿回来说，你和统焕闹别扭呢。我一听啊，心里咯噔一下。守着关外，全靠你们大伙齐心合力，将相不和，那怎么得了啊？啊！这都怪我，我这个人性子太急。马将军，有不到之处，请多多担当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巡抚大人，皇太极又派使臣来了。这恐怕是最后一次了。现在皇太极征服了朝鲜，实行了新政，巩固了皇位，也该他耀武扬威一下子了啊。他来得好啊，我们已经修好了锦州城，七万人马正等着他呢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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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我继承汉位以来，一直以仁德之义与邻国交好，怎奈大明亡我之心不死，借议和之机行缓兵之计，偷住锦州大小临河新城，私练七万兵马，暗造兵器火炮无数，进逼广宁，虎视圣君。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为了替天行道，为了救民于水火，为了报先汉之仇，我决定行正义之事，讨伐南朝。